我们再接下来看哦，就是最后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做出一个哈、哦、这个启动表单，然后这个地方它可以做更新。不过更新的话、哦、我这边程式可能要再修改一个地方，就是其实就是更新它的状态了哈、哦。我把这个改成这个地方有几个，把它改成，把它注解一下哦。然后启动这个地方，第一个哈、哦、啊、哦、启动表单之后哈、哦。我可能会需要更新这个项，那这个项目里面呢，其实是从清单里面的这个项目哈、哦，就是从第一列啊，第一列里面的第一栏去追踪到底有总共有几栏，这个是用追踪的哈、哦，不是说写固定的。所以未来如果说这个项目啊，假设有增加的话，比如说这边哈、哦，我未来如果说我增加一个项目了，假设是，比如说进度好了，假设这个。那我把进度再增加一栏，好，比如说这边贴上，那一样做移除重复。那我移除重复完之后的话呢，那这边就会多一个这个进度。那将来呢，如果我希望怎么样，按下它，它的下拉清单怎么样，也会多一个进度，有没有 ？OK， 所以好，这个地方是可以动态的。那当然未来可以多一个按下它，下面更新这个状态条 ，OK 哈。然后，而且呢，哈，选择之后按确定哦，将来程式也不用重写了，因为刚刚是就 call 刚刚写的嘛，哦，筛选啊、那个批次筛选刮胡一样嘛，只是说呢，我们刚刚这个地方是从按钮按下去去呼叫，这边是直接在表单里面呼叫就可以了哈、哦、，OK， 那这个表单要怎么做哦？我想大概做出这样的。将来如果你要做出一个表单哦，不外乎就是注意几件事嘛。第一个哈、哦，当然我程式撰写的流程一定是第一个，先把这一个表单先设计出来，它的画面。第二个呢，再去撰写它对应的程式，那这个就 OK 了哈、哦。所以按部就班。那首先我们要怎么样建立一个这个表单哦？我想这个地方一样还是从那个 Visual Basic 里面来的哈、哦。里面的话呢？就从表单里面就会建立一个所谓的，我这边是建立一个 home 啊，不过因为我建了好几个啊，因为每次上课的时候都讲一次。那这个当然各位可以参考，就是说，在云端白板上面哈、啊，我们会有一个这个 ，OK 哈、啊，也不是这一个，在程式码里面，批次查询里面 ，OK， 那里面的话呢，各位可以参考一下哈、啊。这不过 PC 查询里面有相关的这个说明、哦、我想各位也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因为有些是已经讲过了，所以我们就先跳过、哦、然后 OK 这边有一些讲共用的，然后让程式停止了、哦、然后共用程序 OK 表单设计好，所以待会、哦、各位可以参考这个表单设计。那表单的话基本上第一个先把画面做出来，那画面的话呢请各位插入一个这个表单，制定表单。那一般设计的流程一定是从外而内，由上到下，或者由左到右、哦、那我们大概就是这样的流程。那我们把这个地方第一个按右键插入一个制定表单，哎，这个时候就出来了啊，一样会把工具箱带出来。如果你工具箱没出来，你可以再按一下这个，不小心关掉的话，或者从检视里面的工具箱这边也会出现、哦。第二个的话呢，那我们把这个名字大概有几个地方，它这边会出现这个表单的名称叫 user phone 一。那我的习惯是要改一个名称的，比如说我改成叫 home， 哈、哦，那因为已经有好几个，我叫 home 一好了 ，enter 名称先改一下，啊，你们将来改 home 了、啊、哈、哦。然后第二个的话呢，我希望哈、哦、改第二个就是它的底色，第三个就是什么呢？它的那个。左上角这个名称叫快速分类吧，总共有三个名称，三个地方。那改的方式就被 color 哈、哦，把它改成调色盘，浅黄色 ，OK， 浅黄色。它的左上角那个这个东西讯息是由一个属性叫做 caption 来改哈、哦，所以这边的话，把这个改成叫快速分类好哈、哦。OK， 好。那你把它按 Enter 啊，这个地方快速分类就出来。哎，外观做完了，由外而内，由上到下。那
上到下有哪些东西？请选取分类项目冒号，这个东西哈，其实就是什么？这个东西 label 拖拉一个，改一下。这个东西呢，就是下拉清单，拖拉过来。这个 commit button， 所以其实我们会用到三个元件哈。那所以我们按部就班来看了，基本上呢，反正可能要慢慢习惯。这个表单其实非常好用。好，第一个拖拉一下这个名称不用改。我要改什么呢？改它的那个上面的，里面的文字哦，所以那个文字由 caption 里面的话改什么？请选取分类项目。所以这里的话，你就把这个 caption 哦，给它打一个字哦，enter，OK，好，再把 enter 过，哎，上面就有了。字特别是再来的话，我们再改什么？改它的字的大小。font 的这个属性、哦、大概改个18吧、哦、OK， 然后颜色的话 full color， 把它改成一个红色 OK， 所以基本上 caption font 跟 full color 改完之后再把它调一下了、哦、这个我想自己再动一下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下拉清单 combo box 拖拉一下。第三个 command button 拖拉一下、啊、把它怎样稍微拉、啊、底下可能还需要一个，不过再等一下再来做好了。这边的话呢，记得啊 ，caption 哦，改成什么呢？确定好了。然后呢，这边改成18，一样哈、哦，哎，18太大了，改大概14就好了。OK， 然后呢 ，full color 哈、哦，把它改成红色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了。哦 ，OK， 一个表单，那你要怎么把它启动起来呢？这边执行有没有？它就跳出来。但是未来如果说你要有一个按钮启动它的话，记得是在模组里面写一个什么呢？写一个程序。这个程序的话，哈，哎，你就插入一个启动表，插入程序，启动表单确定。好像有写过了 ，OK， 在这里，启动表单 ，home 改一下 ，home 一点就好了哈。另外呢，你在把它产生一个按钮，这边有个启动表单，按下它，哎，启动起来了。不过这个时候里面是空的了，按确定也没有作用。OK， 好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，试一下这部分哦。那其实哈、哦，这个在 VBA 里面哦，其实表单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哦。其实常常很，尤其像最近蛮多那种哈、哦，一般尤其是比较大型的企业哦。面临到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说输入资料的时候，让使用者随便输入，就是你没有限制，给他一个也是有档，其实是资料灾难的开始。为什么？因为很多公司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变成要合并，要把很多分公司的资料合并在一起，发现问题重重。因为没有限制，所以每一个公司所输入的资料都不一样，那你将来要把它合并在一起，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所以通常哦，会用那个表单先把它做前置的过滤哈、哦。OK， 那请各位先试着把那个快速分类的这个表单先做出来哦。